事情是这样的，前面不是发了个可以躲避战士追捕的小视频，12个战士在这都没抓到我。当时的画面是这样的。妈妈，那是什么动物？你是废物，宝宝，你不是正常人，不是正常人。看完肯定有人想说，知道了，快删。这位置确实不错啊，而且自己一个人就可以上去了。方法很简单，只需要来到废弃火车这里，踩上沙发后蹲下往窗口走，等人物能站起来时往窗边退一点，当看到视角有一点点提高时就说明可以跳了，这个时候同时拉满疾跑加跳就可以踩到上面的围墙。那肯定有人会说，这么矮的墙随便都会被抓到的吧，脚下的话是真抓不到，就算来的是大胖子也不行。突破口只有窗户和门的位置，窗户的话简单，每个窗户只能出来一个战士，只要开枪打他，他就跳不上来，还可以给你刷刷分什么的。门的话找个队友给你挡着就可以了。现在知道人不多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快去试试吧。好了，我是南美小猴子，视频最后还是那句熟悉的台词。